很多同学都会问我说，就是老师，我想学雾眉，我就会觉得你为什么不要学全科班呢？全科班呢，你把最难的雾眉都已经学完了，为什么其他2项不一起打包呢？其他2项真的蛮简单的，而且又比较便宜。你以后创业的时候，开工作室的时候，你就会有3个项目到4个项目，这样子在创业的时候，不是更琳琅满目，更有竞争优势吗？好啦，如果你真的怕说你一次缴3个的钱呢，怕你自己会听不懂或学不会的话，那你可以先上雾眉课。当你来的时候觉得你还可以得心应手的时候，你在1个礼拜之内再赶快把它转成全修班，那也是可以的哦。但是我们今天呢，还是要先来讲我们全修班的这个上课内容。那我们全科班的上课内容有包含了就是我们的眼线的部分、眉毛的部分和嘴唇的部分。那我们的眼线呢是教韩式隐形眼线，还有星空眼雾。那我们的雾眉的课程呢，同学特别要注意，这边是雾眉哦。我们的雾眉有机器雾眉和手工雾眉，没有飘眉，因为飘眉是一个进阶的课程。再来是我们的欧式雾唇，那欧式雾唇是目前2023年非常火红的一款就是嘴巴的一个技术。这个技术呢，已经非常符合消费者的需求，就是不肿胀，很好照顾，而且留色非常的自然，非常好看。集于万千优点于一身的雾唇，所以一定要上，而且也非常简单。那我们的上课天数呢是8天，会先有5天的课程，加上3天的实操。那这个过程呢，会中间大概间隔1个月左右，方便同学呢在上完课之后好好的练习，并且找到 model， 然后再来做后面3天的实操。就是我们会先上2天的雾眉，然后眼线1天，然后2天的嘴唇课程。那再来就是同学要回去稍微练习一下，并且找到适当的 model。这样子透过1个月的认真练习，然后再来做实操的这个方式呢，是我多年的教学经验所累积下来，目前改到这个版本，我个人觉得是对同学最有效、快速的学习方式真的。因为如果我们赶鸭子上架呢，有的同学会真的觉得他还没有学会。那如果呢把时间拉太长呢真的很容易学不会。所以我们今天来到这里就是要把技术学会。那希望大家都可以按照我们的这个课程时间来去上课，可能就会比较快学会哦。就会有很多同学问说，老师，那我实操完之后还是有一点问题怎么办？那没有关系啊，那我们就是回来复训啊，我们1年之内都可以免费复训哦。复训的话呢，我们每个月都会开一班复训班，那同学都可以来上课，提早报名时间，我们也会提早公告给同学。同学有很多是上班族，就可以提早安排。复训课就是你把你的作业和假皮都带来，或是你回家有做真人，有眉毛的形状、嘴巴的形状，或是什么照片等等类的，你都可以带来复训班的时候上课来询问老师问题。例如说你在家里遇到哪些问题，或者是你在做假皮的时候有哪些问题，或是你在画图的时候有哪些问题，老师都会6个小时跟你眼睛对眼睛看着你，不会离开，帮你复训。我的课程呢，改良的非常的简单，让初学者非常好上手。当然，如果你已经有学过，你来听我的课，你也会是大有收获的。我的课程里面保证是干货满满的，无论你是男生还是女生，18岁到70岁之间，我跟你说没有问题的。我曾经有一个同学，大概70岁左右的一个姐姐，她来上课，我个人觉得她学得非常的好，我都觉得真的蛮会教哦。可是我觉得她本身也很认真啊，所以大家只要认真，一定都可以学得会的，不用担心。我们的材料清单呢，全部呢，因为东西品项比较多，因为我们是眉毛、眼线、嘴唇3个项目，学习的工具非常的多，专业的工具我都放在网页上面，同学可以去上面的清单做浏览。第二呢，我特别要强调一下，我们所使用的机器是这个 Biomaster 的高阶纹绣机，它对这个初学者呢，在使用上面呢，是非常容易轻易下手的。那再来就是它有符合这个欧盟的检验安全认证，那比较安全，血液不回流。比起坊间的这种半抛机来讲呢，它其实是一个功能性比较强的一个纹绣机。那这个部分呢，可以帮助新手同学快速的做学习。我们这边刚好是没有刷卡机，但是如果同学需要办分期的话呢，可以在课程咨询的时候赶快跟我们说，我们会有专人呢协助同学去做申请那个分期的办理。就会有同学问说，有包含考试或证书吗？是的，我们的课程是有包含考试和证书的。我们的课程呢，就是我们在做真人实操呢，就是老师会1个步骤1个口令带你做。那当然每个同学都可以顺利的把动作做完，把步骤做好，那慢慢做都是可以做得漂亮的。通过我们的真人实操环节来做这个术科的结业之后呢，我们会在每一个单科，雾眉会考试这个眼线会考试，嘴唇会考试。那我们做一个这个学科的考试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得到6
内政部核定的协会——中华民国美业教育协会的各科目的合格检定证书。那我们就做一个总结，就是如果你真的想要成为一个纹绣师的话，你想要学习物美的话，我建议如果经济许可的情况之下，还是可能选择学修班会比较划算优惠一点。因为其实我们最后都是要创业的。那如果你创业的时候呢，一次能学习3种项目，能有3个品项呢，对于你在营业的时候呢，其实是会比较有帮助的。那除了这个机器在各科眉毛、眼线、嘴唇都是可以使用的以外，我个人觉得其实这3个科目里面，它还是会有很多共通的技术是可以，就是你虽然是学习物美，其实对你的嘴巴是有帮助；你虽然学习眼线，但是其实对你的其他2个科目还是有帮助的，因为就是你在练习，你在操控这个机器的一个稳定度。以上就是我做的总结，那我们就下回见喽，拜拜。